在这片火海里的这些人其实是日本的消防员，但如果你以为他们在救火，那你就猜错了，因为他们正在放火。他们在烧的就是奈良著名的若草山，而且很夸张的就是过去250年来，他们每年年头都会把这里烧一遍。但谁能告诉我为什么呢？他们不怕烧到附近的神社和森林吗？她是我们的研究担当 Lily， 而我们为了寻找答案呢，也来到了奈良，在若草山的山脚下，亲眼看到了这周围的环境。而我们很意外的发现烧山或许可以防止山火。OK， 这就有点烧脑了，为什么防火竟然是要靠放火呢？而且不仅仅是这样子我们一直以为山火是灾难，就像今年年头发生在美国的加州山火，很多人看到这些景象就会觉得山火太可怕了，带来了很大的破坏。但如果我们把视野抬高一点，从宇宙往下看，你就会发现加州发生山火的同时，南美的巴西、非洲的中部地区、亚洲的中国、印度还有澳洲等等，山火其实一直都在发生。话说大家都可以到 NASA 的网站看到这些全球的实时火患数据，而我研究了之后发现山火其实是一个很自然的循环。而在日本的奈良，他们这里的烧山习俗或许能告诉我们应对山火的智慧。所以今天的视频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山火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那在我们前往奈良之前呢，其实我就已经听说过这个若草山的烧山记了，而且在网上其实有很多这种非常震撼的画面。我觉得这个看起来有点可怕。如果我们从卫星看下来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只有这座山它被烧得光秃秃的，非常显眼。那据说过去250年来在每年1月的最后一个星期六，他们就会来烧一次山。那现在这个烧山仪式虽然有很多神官来主持，他们来自东大寺、兴福寺还有春日大社，但是真正负责烧山的其实还是奈良市的消防队。这些神官会先把这个火堆点燃，然后就让这300多个消防员来取火，然后就排成一排开始烧山了。哇，还有烟花。从烧山开始这个工作就基本上交给消防员了。烧了大概半个小时左右他们就会开始灭火。那说到这里这个烧山祭的由来其实到现在还是一个谜，有很多传闻。说法 A 是说在这个若草山其实埋着一个古墓，它非常古老可以追溯到公元500年前。当地人叫它阴种古墓，然后又觉得它会闹鬼，觉得它很阴森，所以呢就一直流传着说烧山可以辟邪的传闻。那说法 B 是说在1760年，奈良的东大寺和兴福寺为了抢地盘就造成这个若草山失火了。后来他们为了化解干戈，就觉得说每年烧一次山作为一个仪式来祈求说他们可以和睦共处。那说法 B 其实我不大信，因为他一开始是不小心着火一次嘛，对吧？那后来每年烧一次是为了什么呢？前后矛盾，对吧？对我就有点奇怪，你怎么看？我也是觉得它很矛盾了。但是后来我发现这个烧山祭其实不只是一个仪式，因为在日本的很多其他地方它都有。你看这个是秋吉台烧山祭，还有这个是大势山烧山祭。你可以看出来这2个山它都是黄黄的。对，黄黄的。这些其实都是非常干燥的枯草，而这些烧山祭的目的就是要烧掉这些枯草，因为它们才是很多山火的导火索。OK， 选择题：树林和草原哪一个更容易发生山火？很多人看了加州发生的山火以后，就会以为树林更容易着火。但我带你看看帕利塞斯的第一火灾现场基本上什么都烧光了，但你还是会发现一些树干，它们还在，没有完全烧掉。这是因为树的树皮它是有一定的抗火性的，遇到火的时候，树皮的表层会烧黑，但如果火势小的话，它未必会继续烧下去。更容易着火的其实是草原，因为它积累了非常多的枯草，这些枯草一点水分都没有，碰到一个火星子，它马上就可以点着，迅速的蔓延开来。
你看啊，从2002年到2022年这20年的全球山火数据，大部分山火都是发生在草原上，树林只占了很小的一部分。那说回若草山呢，它就属于这种山地草原的地形。你看一整年下来啊，若草山的山顶就积累了这么多枯草，厚厚的一大片。你看这些消防员为了安全的烧掉这些枯草啊，他们先站成一排，等到风向朝山顶吹的时候才开始点火，形成一条直线往山顶烧。这就叫做顺风火，这种火势很猛烈，可以很均匀的大面积烧掉枯草。为了控制火势的走向，消防员也会做这种 V 型点火，相当于是在侧面开了一个口子，引导气流进来，把火势控制在这个范围内。这些策略很重要啊，因为你在这里烧山，住在周围的人肯定很紧张。而且你看它旁边是春日原始森林、东大寺、兴福寺、春日大社等等，这些都是 UNESCO 世界遗产了。如果火势失控，那就是大灾难了。日本每年会发生大概1300多起山火，主要是集中在1月底到6月初这15周的范围。你看啊，最近日本的岩手县就在2月底遭遇了山火，近5000人撤离，是日本近30年来最严重的一次山火。而这些烧山的习俗却可以降低这样的风险。但许多人可能不知道的是啊，烧山其实还有其他的好处。当时我们到若草山的时候，你还记得吗？那里有非常多的梅花鹿。那些鹿看到人就会要跟人拿饼干吃。其实这个烧山呢，对这些梅花鹿有很大的好处。在奈良公园里面啊，有超过1000多只梅花鹿，它们是被当作是神鹿了，算是受保护的动物。因为现在有游客会喂它们吃这个鹿仙贝嘛，而这些鹿仙贝啊，其实是当地人制作的一种特别的饼干。所以你就会看到他们是聚集在这个公园里面。对，因为游客都在公园里。但其实啊，他们的活动范围是非常大的，包括这个若草山，还有春日原始森林。他们真正应该吃的食物啊，其实就是这些山上长的草。这就是若草山烧完之后的样子。哦，真的很黑啊，跟我看到的很不一样。那这些就是很好的肥料了。所以每年烧完山之后，它就可以长出新的嫩草，给那些梅花鹿可以吃。所以枯草就走了，嫩草就出来，所以春风吹又生。其实真正来说啦，奈良的梅花鹿是不需要吃这些鹿仙贝的，它是有足够的草可以吃的啊。那他们都大量聚集在公园里耶。对，那个是另外一个故事了，就是保护奈良的这个协会啊，你每卖出一个鹿仙贝，它就会从里面抽佣金的。负责来照顾这些奈良的鹿。也有一种可能就是仙贝比较好吃呗。仙贝很好吃，饼干肯定比草好吃。但是除此之外啊，我们还需要烧山来消除掉一些寄生虫，尤其是一种虫啊，叫做蜱虫。它只有芝麻粒这么大，它是寄生在梅花鹿身上的。像跳蚤一样的存在。所以有一些报道会说啊，就是不要轻易去摸那些梅花鹿。我摸了耶。因为它身上这些蜱虫啊，它可能会咬你。你不早说，我摸了，我喂它饼干的时候摸了它的头。那其实这也没什么好可怕，对不对？那是因为这些蜱虫啊，它身上就会携带一些细菌跟病毒，那到底是什么你就不知道了嘛。很多动物传染给人的疾病，就是因为这样子传染过来的。所以每年烧山呢，其实是可以减少这些寄生虫的数量，对这些梅花鹿的健康是好的，对周围生活的居民也是好的，这相当于是在减少疾病的传播了。在美国啊，其实他们也在研究，可以用烧山来杀菌的这个做法，因为在美国当地的鹿啊，他们可能会患一种怪病，一旦得病啊，他们的大脑就会损坏，然后开始流口水。这个也叫做僵尸鹿病，学名呢就叫做慢性消耗病。其实不光是流口水，他整个身体啊就皮包骨了，就很瘦，因为他的大脑不受他控制了。这个其实不是一种病毒啦，它其实是一种普里昂蛋白引发的一种脑部的病变，而且它已经感染了很多种动物了。如果是牛感染了，那就是疯牛病。如果是羊感染了，叫做羊骚病。猪呢？目前没有讲到猪了。其实你应该关心的是它会不会感染人。目前没有证据说它会直接感染人，但是如果你吃了有疯牛病的牛肉的话，就可能会有人得这种脑部的病变。学界就把这个叫做克雅氏症。
而且目前呢，我们没有治疗它的方法，一旦感染了以后啊，大脑就会慢慢的坏死。那还是很危险的。这个普里昂啊，它其实可以依附在植物、动物、泥土里面，它都是可以的。所以美国的一些科学家就说啊，目前唯一可行的方法呢，就是通过烧山，把这些普里昂依附着的这些植物啊烧掉，这样避免它继续传播下去。那关于这种僵尸病啊，有没有可能真的就是威胁到我们全人类啊？我们可以以后再聊聊啦。所以我觉得啊，不要小看这些延续了100年的烧山习俗嘛。你看它可以防止山火，让这个生态新陈代谢，让梅花鹿有新的草可以吃，同时也可以杀除一些寄生虫，帮助这边的动物和居民可以有更好的健康。话说若草山在烧山之后啊，就会在每年3月的第3个星期六呢开山，所以大家其实有机会的话，都可以跟这些梅花鹿啊一起去上去看一看，然后感受一下那边的氛围。和福建的人就跟你说，把鞋子留在他们那里，那你就会一路上冷啊，然后走路不方便，会痛，穿自己的鞋子，然后准备个手套。好了，那今天我们就聊到这里啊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话呢，就在留言区告诉我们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